他平常抓的都是这种风格的。这种风格，哪种风格？都是这。Hello， 可以帮你们拍一下吗？一个抖音账号。可以啊。什么账号呀？一个专门人拍照的一个账号。啊？兄弟们说你们很好看，必须让我上。哦。可以吗？可以。介意吗？没事。OK。你直接给我们拍好了。我直接给你们拍。哦。OK 啊，可以啊。我看你们挺专业的。没有，我们摆。怎么摆？你刚刚不是挺会摆？我怎么一过来你就问我怎么摆？鞋子不要，哎对。鞋子好像差点飞他脸上了。哇，笑起来非常铁啊！来几个动态的好不好？从水里走出来。哇哦哇哦，好看的嘞！本人好看。啊，好看！这个灯是吧？好，他这灯好厉害，而且一下子补的整个人都通透了，是不是？来，一起吧。你的东西一起啊！你还2台，来给我往我身上挂来。他1台，我1台，是吧？你这样直接变成我3台，传给我。你们俩好像不是很熟的样子，可以亲密一点吗？你们俩不会是搭子吧？给我一个甜甜的微笑，好不好？有一点点的互动，像2个小考拉。我现在看起来是不是很专业？我满身挂满了相机。太好看了！它这个好蓝啊，好清透啊！我天啊！下雨了，等一会儿吧，等一会儿。现在抖音直播挺严的，你们穿的都是没有问题的。要是穿个比基尼，我就直接下线了。哇，你有点3万粉丝吧？没有小号，打个招呼，打个招呼。哎，等会儿。是的，画面是同步的。太好玩了，这个。哦，他平常抓的都是这种风格的。这种风格，哪种风格？都是这。我抓的都是好看的风格。有兄弟问我手机那么多美女怎么备注？这个简单啊，这个就是不需要备注啊，就只要知道我的手机里全是美女就行，知道吧？我从来不需要备注的。对，美女在看直播，不要评论些乱七八糟的啊。没流量。这时候要进一波广告，我现在用了一个随身 WiFi， 1个月1500G， 有需要的可以看一下我橱窗啊。哎，这样截个图，咱还现在正。对，我们俩学。等会儿你的手机挡着了。哦，这样行吗？来比个耶。效果怎么配合吗？你看这边。我在这哦，这边这样光线好是吧？对。专业。可以。这样可以吗？还是有点暗。哎，不对，他颜。来，让那个直播间的兄弟帮你们截个图啊。哦，这样你看，可以拍。兄弟们在疯狂刷屏，都想跟你们合上这张影。你俩机器湿了没？来，用这个擦一下。擦啥呀？相机啊，刚刚可能给你们弄湿了。擦啥还能擦？给你擦脸啊？擦脚？擦脚过分了啊！感觉这个雨时大时小，这会儿跟树底下又能挡得住了。来，一起。闪光灯是啥的呀？闪光灯。闪光灯啥意？记得打钱啊！这是神牛的一个新手的 DT520。那为啥这么亮啊？它那个好亮。当时买的时候看到这个了。比你便宜还比你好用，那这不显得你是大冤种了吗？哇，超甜的。交换或者一起。保持刚刚的动作，看我一眼。你俩有个共同点，都是笑起来好看。啊，好看，对吧？没问题吧？好看，好看吧？哦，我知道为啥大家知道你姓。我刚刚跟他一直叫你名儿。啊，是吗？啊，我都没听见啊！我打你！我没听见，我真没听见。我还奇怪，你这么几个人，怎么凑巧有认识你？我叫你，可以再叫我叫你。李佳悦。李佳给你怎么回事？评价是你怎么回事？哎，这2个不是，我觉得不是，这2个是烟雾弹是吧？放烟雾弹了。哎，李佳悦过来看了吗？对呀，这不是真的。李佳悦，你咋回事你？李佳旭，你干嘛指我？有你们朋友过来了吗？穿的拖鞋咋这么好看？你的观察点有问题，兄弟。他们穿的拖鞋很普通。拖鞋啊？就是人好看，爱屋及乌是吧？然后拖鞋也变得好看了。我懂你。能听到，肯定能听到。直播怎么能听不到呢？李佳悦。
么上？顶着谁的名呢？出来报个到行不行？李佳悦，你也快退出去了。小姐姐闪一下弹幕，小姐姐闪过了啊。